你想，有老鼠，有蟑螂，你一个人的时候，嗖的一下从你脚底穿过去；你睡觉的时候就爬到你身上了。再说你一个女孩子形单影只的，你万一一个人在外面走，被变态色狼盯上了怎么办？就从管道上爬上来，从窗户里翻进来，然后就突然窒息。别说了，那我该怎么办啊？没关系，我其实可以陪你一起住的。你不可以这样，我们才大一啊。哦，那意思就是大二可以呗？大二也不行，至少等到大三。你一直都带着它呀？嗯。要不把它扔了吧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很羡慕它。羡慕他什么？羡慕它可以天天陪着你，我却不能。蒋正汉，你真是越来越肆无忌惮了。这都快月底了，我们的代码什么时候可以改好？你是不是忘记 GitHub 密码了？如果29号以前调试不出来，我们尾款就不给了。我从论坛上找过来的，请问大神可以代写文档和 API 吗？这么多人找你啊？要不要歇一会儿？我今天还有2个活要交，还得交个作业，可能得刷夜了。那用不用我帮你啊？不用，放心吧，你睡着了我就回去了。我不是要赶你的意思啊。我知道，但毕竟这么晚，你一个人在外面肯定没有寝室安全。放心，你睡着我就回学校了啊。那你就先在这工作吧，你编程的事儿我也帮不上忙，不过能靠编程赚钱真的很了不起。哎，我怎么听出了一丝崇拜的感觉呢？你别贫了。好的。这个 PHP 难学吗？对我来说挺难学的，对你来说应该没有那么难吧？那你愿意教我吗？那你打算用什么付学费啊？我可以出钱付学费啊。其实除了钱之外，还可以有点别的。什么？工作吧你，我睡觉去了。哎，这么早啊？这么早睡什么觉？你管我几点睡觉呢？那好吧，你先睡。你在这里，我都没有办法专心工作。晚安。晚安。早点休息啊。